大家好啊，我们这节课主要讲一下如何去获取我们的素材啊。首先是站内就是我们的视频号啊，站外就是抖音啊、快手啊、小红书等等等。还有一个就是第三方工具啊，财妈妈或者考古家。那么其实抖音啊、快手啊、小红书的素材啊，获取都比较简单。然后第三方工具呢，其实也是变相的从我们的抖音平台或者其他的短视频平台把那个视频下载起来。主要着重给大家讲一下这个视频号啊，因为视频号是要用到其他软件的。那之前我们在选品课程里面给大家讲到了啊，选品课程里面我们需要如何在我们视频号找到我们想要的产品，如何去抖音找到我们想要的产品，如何去考古家或者财妈妈找到我们想要的产品。我们找到我们的产品之后啊，我们自然而然就可以找到我们想要的素材了。那么抖音我们该如何去下载素材呢？啊，首先我们打开百度。打开百度，我们直接这边大家一般是用手机刷的哈，我这边电脑举例啊，教大家如何下载啊，教大家如何下载。首先呢我们这边有个这个分享按钮啊，分享按钮我们可以复制链接，大家手机也是同样的啊，同样的。复制链接之后，我们去搜索一个青抖啊，这个东西叫青抖啊，青是轻重的轻，抖是抖音的抖啊，这边有个去水印下载啊，我们直接点这个。对吧？然后点这个一键去水印啊，大家在手机里面直接搜索青抖就行，可能要看个30秒的广告，点一键去水印，这个素材我们就下载下来了。然后这个是如何去站内下载啊？那如果我们要去其他的地方下载素材呢？就比如说我们现在在用财妈妈对吧？我们找爆品，我们选择的是以视频带货为主的，然后近7天啊，比如我们随便找个品哈。啊，比如说我们看看，比如说这个鞋啊，这个袜子还不错啊，我们找到这个袜子，对吧？然后这边有一个视频分析啊，这下面就有很多视频啊，我们直接点开一个，打开这个。天哪，9点9。然后这样我们就得到了一个链接，对吧？然后我们把这个链接复制一下，然后又打开我们的青抖，对吧？直接去一键去水印啊，那我们这个视频也下载下来了。那最主要的就是视频号，对吧？视频号它没有办法它复制链接啊，所以说我们就需要用到软件啊，用到什么软件呢？软件的话啊，用到这个万能秀探啊，然后这个软件我已经放到这个飞速文档里面了，到时候你直接自己下载一下就可以了。那软件打开是什么样的呢？啊，我给大家看一下。打开之后啊，直接解压了，把这个 exe 文件打开。打开就是这个样子啊。首先呢，我们需要去设置啊，设置我们的保存位置，对吧？啊，设置好了之后呢，我们点这个微信视频号教程，我们看一下啊。手机端要把下载的视频分享给文件传输助手啊，就是这个东西啊，文件传输助手，你微信里面的。分享了之后呢，啊，直接打开这个视频，再用秀探器里面去下载就可以了。那比如说啊，我现在已经打开这个视频啊，我去播放。然后这个视频被作者删除了啊，大家稍等我一下，我重新分享一个。这边我是重新分享一个视频，我们把这个视频点开。自己在这种菜呀，如果你还用化肥还打药，那真的是失去了种菜的意义。这个声音还有点大呀，声音搞小一点。然后我们它这已经播放了，我们打开我们这个秀探器，看到没有啊？它这边有2个视频啊，我们看看啊，下载这个96兆的啊，就应该是高清的啊，我们把它搞过来啊，对吧？这有个解密下载视频号，这个视频解密视频号，我们直接点这个解密下载，点了下载之后呢，它就会存在我们这个保存的位置里面，好吧？啊，这个位置是大家自己去设置的啊。视频号的素材下载就到这里，然后下节课我教大家如何把我们的素材去用剪辑的方法把它过原创，好吧？然后软件呢的话，我是放在飞速文档里面的，在这个地方啊。如果你是用抖音或者小红书下载素材的话，那么你就需要用到这个青抖这个小程序。然后下一个素材应该是看30秒的广告非常简单。
那这个素材获取我就讲到这儿啊，下节课我们去讲一下如何让自己的素材去过审、去混剪，好吧？OK， 那今天给大家讲一下我们的素材该如何处理啊。首先2种方法 ，A 是纯去重 ，B 是混剪。我们今天先来讲一下这个 A 纯去重该怎么玩。首先我们要用到一个软件啊，这个东西叫 CL 综合处理啊，这个软件我也放在这里面，到时候大家自己去解压一下。然后呢，我们需要准备2段素材啊，第一个啊是我们下载好的一个素材，第二个是我们自己的实拍的一个镜头啊，这2个大家一定要准备好。准备好了呢，我们打开剪映啊，然后把我们这2个素材拖进来啊，然后再脏的洗衣机啊，声有点大，声关小一点。我们首先把我们的素材拖进来啊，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然后呢，我们需要哪一步呢？首先啊，我们需要做的一步就是让它识别字幕啊，点击文本，然后点击智能字幕啊，我们点开始识别。OK 啊，现在我们的字幕已经识别出来了啊。原视频它本来就是有字幕的，所以说我们要给它遮挡一下。字幕我们就选择这个特效啊，选择这个样子的，因为下面有背景，我们可以把它原来的字给它遮掉，对吧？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啊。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孩子总挠痒，真的不要再忽视了。洗衣机天天洗脏衣服，不知道积累了多少污垢和细菌，选它就对了，直接倒进去，再放一条毛巾，里面的活氧颗粒可以快速溶解污渍，即使是缝隙里面的脏东西也都会随着废水排出。洗完的洗衣机干干净净，还有一股淡淡清香，赶紧搜试试吧。OK 啊，已经全部给它挡住了。然后呢啊，这里我们要注意一点啊，对吧？挡住完了，我们看我们的下一步是什么？挡住完了，我们要改音效啊，因为改音效，它这个音效本来就是 AI 的啊，我们这个时候就直接点这个进度条啊，点视频进度条，点音频，然后这边有个声音效果啊，我们可以选择一个我看看啊，有个场景音，我们选这个，我记得有房间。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孩子总挠痒，真的不要再忽视了。洗衣机天天洗脏衣服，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孩子总挠痒，真的不要再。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孩子总挠痒，真的不要再忽视了。我们给它换一下声音，不知道积累了多少污垢和细菌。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孩子总挠痒，真的不要再忽视了。大家要给它换一个场景音或者换个音色也可以。这边我就直接用这个房间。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音色换完了之后呢，我们看一下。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孩子。换完了啊，现在我们已经做了识别字幕，然后改了音效，然后我们现在要分割镜头镜像啊。如何分割镜头镜像？我们点一下这个进度条啊，点一下素材的进度条，我们点鼠标左键啊，点鼠标右键它这有一个，我们看一下啊，智能镜头分割，我们点一下。这边啊，它就把我们的一些镜头给分割了，看到没有啊？看一下这个镜头啊，然后有这个镜头。我们这个素材其实有一点麻烦啊，我们先返回一步啊，因为它的左边有字啊，右边有字啊，我们把它镜头拉大一点啊，稍微拉大一点。然后呢啊，我们再把字幕啊给它调下来啊，挡住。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孩子总挠痒，真的不要再忽视了。洗衣机天天洗脏衣服，不知道积累了多少污垢和细菌，选它就对了，直接倒进去，再放一条毛巾，里面的活氧颗。OK 啊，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再来做个镜头分割。OK， 分割完了啊，它就把我们的很多镜头给分割掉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看啊，这边有字的地方，有产品的地方，我们要处理一下。首先我们记住一下啊，像这一节啊，我们勾选一下，比如说，看一下第一个片段啊，倒洗衣粉，第二个片段，第三个片段拿衣服出来，第四个片段绞衣服啊。我们选第一个啊，然后
你摁住我们的这个第一个片段，摁 Ctrl 键啊，然后再多选几个片段。这个片段有广告啊，有字。第一个片段，然后再选第三个片段啊，我们再选洗衣机搅拌的片段啊，然后这个地方选完之后啊，再点这个鼠标右键，点这个基础编辑有个镜像，我们看一下，它是不是啊那个字那个产品它已经把这个画面给镜像翻转过去了，但是呢我们这边这个贴图它也翻转过去了。所以说如果我们要注意的话，就要给它用贴纸遮挡一下。那比如说现在我们记一下第一个片段、第三个片段和倒数第二个片段。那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就来去添加一下贴纸。一般我们找素材的时候可以不要找这些有贴纸的找干净一点的素材，方便大家剪辑。这边我就直接来寻找这个贴纸比如说也怕这个东西还是总要接着我就添加一个。我们看看是第几个片段来着。首先第一个是有的，第一个片段是有的。OK 我们把这个熊猫挡在这里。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然后第二个片段又有了，对不对我们先把在右边的都给它挡住，我们再来挡这个左边的。然后我还是用这个熊猫洗脏衣服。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还有一个在倒数第二个应该是。对，倒数第二个片段然后我们还是用这个熊猫给它挡一下。洗完的洗衣机干干净净，还有一股淡淡清。OK， 那剩下的就是我们其他的画面了我们其他的画面，然后这里要注意一下看我们这边这个精度条没给它带上OK， 那其他的地方呢，它都在左边，那我们就用其他的贴纸比如说我们用这个猫猫，对吧？洗完的洗衣机干干净净，还有一股淡。那其他的地方我们就用这个猫猫挡住。真的不要再呼吸。虽然有很多黑科技大家可以用但是最好去多学习一下剪辑学习一下剪辑没错的，因为技术你是一直在变化的把这一剪辑技术练好一点，才可以长续持久的发展。然后这边我再挡一下。把这个贴纸给它贴过来 OK 这边贴纸我们就已经挡完了，好吧？然后呢镜像也镜像了一部分，剩下的我们需要什么看一下加滤镜 OK 滤镜的话我这边随便选一个。是了，洗衣机天天洗脏衣服，不知道积累了。是了，洗衣机天天洗脏衣服，不知道。是了，洗衣机天天洗脏衣服。我们加个滤镜然后强度我们给它调到20强度调到20。再脏的洗衣。然后我们还可以加个什么滤镜，其实我们还可以加个特效的特效我们再加个特效。这边我们找一个，随便找一个，我这边收藏了一个添加到精度条里面 OK。
这边啊，我把它所有参数我都调成20啊，20有点大，我调成3啊，不然它画面影响太大了啊，全部调成3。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然后我们需要做什么啊？加实拍，对吧？我们点一下媒体，然后这边是我之前自己的一段实拍啊，这里大家要多去做一些镜头晃动的实拍啊，我这边就直接加一个，然后点一下我们这个实拍进度条，这个地方有个混合模式啊，我们直接选择正常，然后不透明度调成2或3啊，调成2或3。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化妆画嘛，对吧？真的不要再复制了。洗衣机天天洗脏衣服，不知道积累了多少污垢和细菌。然后我们看看，然后就是调画面啊，调画面的话，我们把这些全部原来的画面给它全选，然后这边有个调节，我这边直接智能调色啊，智能调色，或者大家要调的话，这边还有个曲线图，这个可以左右啊调整一下都可以啊。OK 啊，那我这边就算是一个视频就驱虫完了，好吧啊。然后镜像的时候大家要注意一下，镜像的时候有的地方产品它是有字的啊，有字的大家就不要镜像了，就很容易看到这个东西。然后这个视频都剪完了啊，剪完了之后呢，我们给它导出啊，我们给它导出来。导出之后呢，我们需要用到 CR 软件啊，我去把 CR 软件打开。好的啊，那我现在已经把视频导出来了啊，导出来了，我看看。现在视频在这个地方，我给它复制一下。然后呢，我放到我们的这个文件夹里面。大家把我那个 CR 下载好了之后解压就是这个样子，解压好了呢，我们打开这个东西。有个这个 CR Video Matte EXE 啊，直接点开，双击点开。点开之后呢，我们把我们剪映剪辑好的视频给它丢进去。丢进去我们看一下啊，这边有很多东西啊，比如说去水印、加水印、裁剪、画中画，对吧？去头尾，然后加头尾、变数、文本、背景音啊。这边我们要注意的一点就是这个画中画我们是要勾选上的啊。视频模式背景虚化就可以了。然后这个去头尾啊，其实这边是大家不用去去的啊，不用去去的。然后主要是这个画中画比较重要啊，这边一定要去调整。然后还有个画面调整啊，我们给它勾选上啊，这边它会随机调整。然后这边我们是可以预览的啊。再脏的洗衣机也怕这个东西，还是手挠痒，真的不要再复制。然后呢包括这个3宫格分屏或者是几宫格分屏我们不要去选啊，分辨率啊我们也不要去选，然后这个翻转我们不要去选啊，也用不到啊，但是我们可以用这个，还有帧率设置啊一定要勾选上，这是我具体设置的参数值啊，大家也可以去调一下，好吧。然后抽帧啊，我是每8到14帧抽一帧，然后声音变数勾选上，动态缩放啊我们给它勾选上。码率调整给它勾选上，好吧？啊，这边有个倍率啊，我是 1.05 到 1.95， 大家直接参考一下就行。然后裂变次数，这个就是如果你要想裂变一个视频就是一个啊，裂变3个就是3个，我这边裂变1个就可以了。我们点开始处理 ，OK 啊，它这边就会处理你的视频了啊，我们等它处理好。处理好了之后呢，我们的视频就可以发布了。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深度去虫啊。如果你去虫了之后，它还是提示你什么？提示你需要优化作品的话，那就说明你这个画中画素材需要更换了啊。尽量一个视频用一个画中画素材啊，尽量一个视频用一个画中画素材。这么去虫的话，经过我们实测是有 95% 的概率是可以能够去虫的，好吧？然后我们下节课再来教大家如何去混剪啊。只要我们加的内容越多啊，我们做的处理越多啊，视频就越不容易被识别出来。那这个去虫深度去虫我就讲到这里，那下节课我教大家去如何做的那个混剪视频。OK 啊，今天给大家录一节这个视频号带货的一个选品课啊。首先我们选品主推3个方法。第一个方法呢，刷视频号直播广场啊，直播场观人数大于2000。直播销量是在200单到1000单之间啊，
然后确定自己找到的品，并且是有货源，然后有利润就能开播啊。然后这个方法适合3到7天内直接开播啊，因为目前这些产品还是在成长阶段，它没有爆单，所以说你跟单起来比较容易。第二个方法就是抖音平台选品啊，打开抖音随便搜索爆品，然后点开视频内的购物小黄车链接，进入商品详情页面，下滑找到达人秀，然后找到优质对标生产那个素材的达人，然后去主页里面选择最新的素材进行跟品。第三个呢，就是第三方数据选品啊，你要不是用馋妈妈，要不然用考古家啊。筛选条件可以选择短视频带货，然后时间选择近7天，然后找到对应的产品和素材进行录制啊。找到供应链之后有利润，也可以直接开始操作啊。我先来给大家讲一下这个视频号直播选品。我这边给大家投个屏。OK， 然后这个是我的手机主页啊，我们找到这个微信啊，我们来到微信，找到微信来到这个页面啊，来到微信的这个页面，然后我们点击直播，这样我们就来到了一个视频号的直播广场，然后我们点购物啊，我们点购物，这里面我们就可以看到啊很多的直播间啊，我们点进去看一下。你看像这个人卖的是什么啊？卖的是这个活化剂啊，卖的是这个活化剂。然后我们先看一下他的场观啊，场观是1.4万人看过啊，这个符合第一个条件对吧？啊，场观在哪里？场观就在这个地方啊，场观就在这个地方。这有个1.4万人看过啊，有人卡。然后我们打开下面啊，它已经卖了14万了，说明这个品已经卖过很久了啊。那我们再去打的话，肯定是有风险的。我们不卖，我们继续刮，我们继续刷。这个直播间啊，1.9万人看过，我们看销量啊，销量是5000多啊，也太多了，我们继续往后面刷。这种就不像我们的直播间啊，这种是这个个户类的啊，已售2万啊，我们也不要。这个无骨鸡爪也卖的太多了啊，我们多去刷一下。我们看一下这个蜡烛啊，这个蜡烛是已卖2.1万了啊，说明它也是打了很久的了。哦，这个保鲜膜更久了。这个发面袋啊，我们看一下，已售2000多啊，这个发面的已售2000多，看到没有啊？还可以啊，还可以。但是只有38个人看过啊，说明他这场可能才开播或者是之前做的。这个人场观不行。这个品700多个评价了，不行，我们继续选。这个是刚刚那个直播间啊，这个是牙线啊，我们看一下，它这个0.1是福利款啊，不管这个。我们看一下这个啊，开关夜光贴，场观1000多啊。其实觉得也可以，而且它一直在热卖。这个场观人数我们是可以去给它自行调整的啊。
也不用卡得很死，大家摇摆一下啊。然后就比如说这个品吧，这个开关贴，我们看一下，它现在才卖了700多个，然后评价有400多个。它是9个月之前的评价了啊，这个我们还是不选了。像这个就是这个老国货了啊，老国货，已售1000多啊，我们也不选了，继续往下滑。这个场观太少了。我们看这个已售94，已售94，看到没有？没有评价说明什么？现在还没有人签收，大家这个产品都还在路上。OK， 然后我们再看啊，现在已经热卖90了，这个产品可能还不错啊，这个产品可能还不错。场观现在是2000人，场观是2000人，它这个产品可能是才上架的，已经卖了94个了啊，我们去1688搜索一下啊，1688搜索一下。大号29.9块，特大39.9块。然后我们来看一下1688的价格。看看是不是这个同款，它这个同款是下面有一行是这个杠的啊，就这个东西。综合排序。我们看一下这个，一件代发，它是代发是包邮的。大号20啊，它卖29.9块，对吧？有利润的。然后特大号23，它特大号卖多少？我们看一下啊，它特大号卖39.9块，这个就50%利润了。所以这个屏我们是可以做的，这个屏我们是有利润的啊，利润在30%左右，这个屏我们是可以直接做的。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更便宜的。可能代发差不多都是这个价格啊，大概一个10块钱的利润，30%的利润，而且是包邮的啊。像这个屏我们就可以直接选好了，我们就可以直接去卖，直接去做。而且你注意看这个主播，你们注意看这个主播啊，这个主播实际上他可能他的直播间都没有放这个东西。他的直播间根本都没有这个产品，所以说这个产品我们就是可以选的啊，我们先给它记录下来，好吧？那这个就是第一个选品方法，就是刷直播间广场，截留别人的品，他卖的好，我们上去了，我们主播话术用起来啊，卖的也不会比他差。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第一个选品方法，好吧？然后现在呢，我给你们讲一下第二个，就是抖音平台选品，对吧？然后我们去打开抖音平台，
我们点商城啊，点商城，我们搜索排行榜啊，搜索这个榜单也可以。那这里就有一个抖音商城排行榜，看到没有？我们点抖音商城排行榜，然后这边我们点各户加亲，看这些产品啊，如果我们觉得这些产品还不错的话，我们点进去。OK， 它下面是不是有个达人秀啊？看看啊，这个产品有没有啊？它这没有达人秀，没有达人秀，我们换一个。这个呢？这些达人秀啊，全部都可以当做我们的素材去发。然后我们如果要卖这个品，它是卖多少嘛？我们看一下，它是一个2块钱啊，我们一个直接卖9块9或者5块9，去168看价格就可以了。这个就是抖音选品的方法啊，我们利润率都可以做到30%到1%到100%的啊，一般都是50%左右。还有这个洗碗布啊、什么梳子啊这些东西，我们都可以做到很高啊。我们看看还有什么啊？垃圾袋这些我们就不说了啊，它没有什么特点。像这个洗脚盆我们也可以去卖的。洗脚盆我们直接去卖啊，19块9或者29块9啊，直接去卖也是 OK 的。我们再看达人秀，啊，这个去卖也是非常不错哈。到时候定价，大家直接把利润定在30%到50%左右就 OK 了。这个就是抖音的榜单选品。下一个选品方法呢，就是我们的第三方数据平台选品。这个也比较简单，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我这边以蚕妈妈举例啊，以蚕妈妈举例。这边我们是有一个早爆品的啊，我们点这个早爆品，然后我们看啊，这边有个我们可以选日用百货，然后这边有个视频带货为主的啊，视频带货为主的，我们就看这些产品。比如说这是课桌挂钩啊，我们视频号的年龄段应该40岁以上的，所以说这个课桌它应该不太会有啊。我们继续往下看，像这个牙刷啊是肯定可以做的啊，这个拖把也是肯定可以做的。这个我们选近7天啊，我们选近7天啊，光单天的数据没有参考性啊，这个时候一定要选择一个近7天。像这个拖把的话啊，我们就可以直接去找货源啊，或者是联系供应链。像这个刷锅的这个东西啊，刷锅的这个东西啊，看着就是适合40、50岁的人用的啊。那么如果我们选择这个品呢，我们直接去啊，最新到手价它是9块9嘛，我直接去把这个产品点出来，我们去看看啊。我去1688给你们找一找，这个要卖多少钱？1688啊，加运费是8块钱，然后我们换一家啊，换一家看看。其实贵也就是贵在运费了啊。像这个代发一键下单的啊，不锈钢的，4块钱包邮，看到没有啊？4块钱包邮。那我们如果去做的话啊，我们有50%的利润啊，也可以直接就拿去卖了。那像这种，那我们没有搬运的短视频素材怎么办啊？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蚕妈妈它有一个视频分析啊，我们看这些视频分析就可以了。
这些就是我们的那个素材啊，就是我们的要搬运的素材。那我们当然我们也可以去搜索。我们直接去刷锅刷子，就这个东西嘛，这个没有达人秀啊，销量排个序看看，这个嘛。你看它达人秀肯定是很多的，你看达人秀230多个，这些素材我们都可以去给它剪辑去重搬运的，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的3种选品方法啊，建议大家啊初次做电商啊，如果你们是初次做电商的话，你们只用这第一个选品方法啊是不会出错的，而且出单也非常的快啊，然后再去用第2种，再去用第3种，好吧啊。第一次做的就先去用第一个选品方法，然后做好了，慢慢把网感培养起来，再去用第2个或者第3个再去打爆品就可以了。我们先拿到小结果，再去拿大结果。这个就是我们这个视频号带货直播的一个选品课程啊。然后下节啊我们再见。今天给大家录制一个那个混剪的课程啊，首先呢，上节课啊我们已经讲过了啊，如何是做纯去重、纯搬运手段。这节课我们来讲如何做这个混剪去重。那首先呢，我们需要去下载好素材啊，我这边下载了2个素材，一个是沥水篮啊，然后一个是跟它你下载的素材最好有2到3个、3到4个，然后方便去做混剪。这2到3个素材啊，需要是一个啊，带的是一个产品。然后呢，我们下载完了之后，打开剪映，把我们的素材拖进去啊。我们先看一下第一段素材。真没想到这个小东西放在水槽边，洗碗会变得那么方便。每次洗完碗后，清理水槽里的饭渣特别麻烦，这个就挺好用，直接挂在龙头上。平时老公 OK， 我们再看这个。每天吃完饭要洗碗的，一定要在水池边挂一个这样的沥水篮。以前洗碗总喜欢往水池里倒剩饭剩菜，清理起来很麻烦。然后呢，因为这个东西啊，我跟你们讲。这个视频的前3秒是有这个吸引注意力的，然后这个是直接展示产品的，所以说我们保留这个视频。音频也用这个视频的。然后呢，我们这个样子啊，我们再把第2个视频拖下来。这个视频我们要做什么？要做个音频分离音频啊，我们把它这个音频啊去掉。去掉之后，我们要做个什么事儿啊？我们现在需要啊把这个视频。这个我们也给它分离音频，就相当于我们把这个视频的这个音频保留了，然后去掉了这个视频的音频。每天吃完饭要洗碗的，一定要在水池边挂一个这样的沥水篮。然后呢，现在我们需要去做一个镜头分割啊，比如说这个我给它智能镜头分割，然后这个也智能镜头分割。然后呢，现在我们就可以替换素材啊，就比如说这个啊，我就去删减一些我们的素材，然后把这些素材给拉进来。然后多余的地方啊，我们就给它剪掉，我们把上面的素材给它删了。每天吃完饭要洗碗的，一定要在水池边。这样我们就做到把2个视频合成了一个视频。每天吃完饭要洗碗的，一定要在水池边挂一个这样的沥水篮。以前洗碗总喜欢往水池里倒剩饭剩菜，清理起来很麻烦。这个沥水篮直接挂在龙头上，平时吃剩的饭菜残渣直接倒里面，洗碗很方便。还有喝完的茶叶直接倒进去，沥水快速，不堵水槽，满了直接倒入垃圾桶。平时洗刷工具放里面，沥水也不错，也没有违和感。然后这样我们的一个视频就剪完了啊，也不错。然后它其实是有个音效在里面的，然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处理一下人声啊，
剩下的就跟驱虫一样了啊，我们要识别字幕，改那个音效啊，我们先给它识别字幕。然后我们给它改成这样的，给它拉大一点 ，OK， 我们看一下。每天吃完饭要洗碗的，一定要在水池。这个它就有点超上去了，我们就把它分个行。每天吃完饭要洗碗的，一定要在水池边挂一个这样的沥水篮。以前洗碗，然后这个字幕也挡住了，我们也给它分个行。然后继续。剩菜清理起来很麻烦，这个沥水篮直接挂在龙头上，平时吃剩的饭菜残渣直接倒里面，洗碗很方便。还有喝完的茶叶直接倒进去，沥水快速，不堵水槽，满了直接倒入垃圾桶。平时洗刷工具放里面，沥水也不错。OK， 然后我们再去改个声音啊，声音效果我们直接用这个场景音啊，我这边选一个这个选个房间啊。每天吃完饭要洗碗的，一定要在水池边挂。OK， 然后我们看下一步什么？我们这个混剪呢，混剪的第一步，我们混剪跟那个去虫的区别就是混剪我们需要把视频给它镜头分割了，然后给它组合在一起，然后剩下的步骤我们都是跟那个去虫是一样的，然后改音效、分割镜头、倾向这个都可以加，然后加贴纸。那这边我去加几个贴纸。我去随便加几个啊。每天吃完饭要洗碗。每天吃。加好了之后呢，我们给它拖成跟我们进度条一样的。然后首先我们给它放到我们这个缩小一点，放在我们的视频的4个角落。OK 每天吃完饭要洗碗的，一定要在。然后呢，我们再去加一个滤镜和特效啊，滤镜我这边随便加一个。水池边挂一个这样的沥水篮，以前洗碗总。然后呢，我再加一个特效，这个还是我收藏的老特效啊。加完了之后呢，我把这边参数都改成2或3。水池边挂一个这样的沥水篮，以前洗碗总喜欢玩水池。OK， 然后倒完了之后，我们看下一步就是加实拍调画面啊。实拍的话我这边去找个实拍。好实拍我也找到了，我放进来。然后多余的部分我给它剪掉，剪掉之后呢我们现在就需要把这个实拍的这个画面去给它做一个这个透明度好。每天吃。然后我们再去改一下这个画面的颜色画面的颜色色度调整。那这一些操作操作完了呢，我们的一个混剪视频就做好了。做好了之后呢，不要忘了最后最关键的一步我们需要把我们混剪好的视频我们要丢到 CR 里面才可以那这个就是我们混剪的教程，好吧然后不懂的地方再问我们就好。